好，我们是土拨鼠与铁金刚，他是可爱的土拨鼠，我是明艳动人的铁金刚。哎，我自己好会哦。那个，我今天是银行员的打扮，清纯银行员。我今天是特派记者的打扮，是这样吗？耶、yeah, 记者今天有什么事情要跟大家说？记者今天有一个小小的事情要跟大家说，那就是这一次我们要来争取了。争取？争取什么？我们要来请大家来帮我们想一想，因为母亲节快到了、有没有想要听什么歌呢？可以在下面留言告诉我们。我能想到几首歌，像那个鲁冰花哦、对不对？好久好久以前的歌，但是我觉得它很好听。好久的故事是妈妈告诉我耶、这不是虎姑婆吗？对，这个妈妈也有关系耶。话说回来，妈妈就是虎姑婆的意思。对，然后呢，就是我觉得《鲁冰花》这首歌很好听。天上的星星不说话，地上的娃娃想妈妈。还有另外一首想到的是江蕙的歌，叫《灰胖》。怎么变得这么哇塞，你好厉害哦。你所以你当妈妈当得很 sad 吗？我当妈妈当得很 sad 吗？天下的妈妈都是一样的哦，我们都是母老虎。你有没有什么话跟你妈说？这样会不会太突然？你可以先讲一下吗？你说我是吗？妈，对着荧幕叫妈，好诡异。谢谢你从小陪我到大，谢谢你一直支持我做我想做的事情。然后因为你的支持，所以我没有变坏。对，爱你哦，啾咪。换你了，阿布，我爱你哦。虽然你很杂念，我还是很爱你哦。请问哪一家的阿布不杂念？你来告诉我一下。所以杂念是本性就对了。杂念不是本性，只是因为他出于对你的爱，所以他觉得看到很多事情，他都觉得他想要纠正，告诉你。所以我们也要提醒所有的妈妈们，要记得很多事情好的也要记得夸奖一下，把你心里的话讲出来。对，不好的可以讲一次就好了。那所以我们母亲节会是什么歌？对，让大家先来留言票选一下咯，好不好？我好害怕哦，等一下下面又没留言，马上通知李小妮。没有了，李小妮负责想一首好不好？真的，他说我可以想十首，你要挑哪一首？这首歌其实就是 这一位歌手，就是在那个年代很典型的唱气音的一个歌手，代表性的歌手。好像曾经有一种说法是叫云式唱法，对不对？哦，对，云式唱腔。对对，你是云，对，我唱给你听。如果云知道，对。结冰，一切都好平静，泪水它已经流尽，只剩决心，放逐自己在黑夜的边际，任由黎明一步一步向我逼近，想你的心化成灰烬，
真的有点累了，没什么力气，有太多太多回忆哽住呼吸，爱你的心我无处投递，如果可以飞檐走壁找到你，爱的委屈不必澄清，只要你将我抱紧。如果云知道想你的夜茫茫，每个思念过一秒，每次呼喊过一秒，只觉得生命不停燃烧。如果云知道逃不开纠缠的牢，每当心痛过一秒，每回哭醒过一秒，只剩下心在祈祷，你不会知道。找到你，爱的委屈不必澄清，只要你将我抱紧。如果云知道想你的夜茫茫，每个思念过一秒，每次呼喊过一秒，只觉得生命不停燃烧。如果云知道逃不开纠缠的牢，每当心痛过一秒，每回哭醒过一秒，只剩下心在祈祷，你不会知道。每当心痛过一秒，每回哭醒过一秒，只剩下心在祈祷，你不会知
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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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